好，同学们来看一下第三题，说一个自然数在1000到应该是1200这里，同学们跟你讲义是不一样吧？嗯，这应该是1000到1200之间。好，而且被3除于1，被5除于2，被7除于3，求符合条件的数是多少？好，那么第二题呢，不由得让我们想起我们前面讲过的知识，就秀群老师讲的余数问题，对吧？那么在这里，如果同学们以后看到说除以几余几，除以几余几，看到这些关键字的时候，你应该想到我们的加同和和减同差。我们先看一下和相不同或差相不相同。和这加起来是4吧？嗯。这里是7，这是10，不同。那差呢？这是3，这是4，这是2，也不相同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，其实我们可以把它变成相同的。比如说在这里，这个除以3余4。除以3余4跟除以3余1是不是就一样了呢？嗯，是不是？而我们的除以5余2，除以5余2呀，同学们，这个时候两个加起来是7，这加起来是不是也是7？我们就可以把它变成加同和了。OK， 那么另外一个呢，其实你不用着急，哪有这么好题目啊，一下全变成加同和呀，没有这么好。我们可以怎么样呢？先把满足这两个条件的数字找出来，然后从这些数里面再找一些来满足第三个条件，这就是我们常说的逐级满足法。OK，那么这道题呢，我们的知识储备那就出来了，那就是我们的转化成加同和以及我们的逐级满足法。在这里呢，记住啊，这个是1200之间啊，其实到2000我们是不是也一样能做呢？嗯，是情况多点而已啊。那我们看解题过程，在这里呢，我们来说了。如果我假设这个数字为 a 啊，当然你可以假设就是前面秀群老师说的框框法，那么它除以3余1除以5余2，我可以把它变成都余7，怎么样？相当于加起来是7吧？嗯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 a 啊就等于3和5的最小公倍数是15，它可能有若干个15吧，比如等于 m 个15，再加一个7，是不是？其中 m 呢，它是一个自然数。那么现在我这个式子是不是就满足我们的这个和这个条件了呢？但是还不满足第三个吧？嗯。那我们看满足第三个的情况下 ，m 应该等于几呢？我们来看一下，现在就相当于15m 加7，括号除以7余几啊？3。哎，要余3。那同学们，这个时候我们余数三宝啊，又要出现了。现在是不是两个数的和加起来除以7余3？嗯。是不是这个和除以7余3？和除以7余3，那就是余数的和就是3。是不是？嗯。那么我这个除以7的余数等于几？零。等于零，说明我前面15m 除以7必须余几？3。是不是？3加0才等于3吧？嗯。所以说啊，我们发现15m 除以7必须余3。那么这个时候，我们再来看一下 ，15m 其实是不是15乘以 m？ 嗯。15乘以 m， 它们除以7呀、啊，要余3。那我们余数三宝当中的。又出来了，这里是不是乘积？嗯，乘积，积除以7余3，那么我的余数乘起来也是3。嗯，那么这个15除以7余几呢？一，说明这个 m 除以7必须余几？3。哎，就必须余3。m 除以7余3，那你说 m 最少是多少呢？是10吗？10。不是，是3。3。因为3除以7就等于0余3，所以说 m 呢？最少等于3，如果 m 等于3的话，同学们看一下，那 a 最少是多少呢？我们是可以出道了吧？知道了吧？因为 m 最少是3，对不对？嗯、所以就15乘以3加7等于52，所以 a 最少就是52，但答案对吗？不对。No， 答案不对，因为它要在1000到1200之间吧？嗯。要在这个范围之内，所以说呀。你还不对，我们是还得加一些数。嗯。由于它是357，是不是？嗯。所以说我们可以加357的公倍数，而357的最小公倍数是105。嗯。所以说我们这个52再加若干个105，是不是应该在我们这个范围之内呢？1000到1200范围之内呢？嗯。那么经过计算，我们发现 n 最少应该等于10，是不是？嗯。所以在这里呢，我们就知道答案了。下面我们来回过头来看一下，嗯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变成这个样子以后呢 ，m 最少等于3，所以说 a 最少就等于52，然后呢加若干个，
我们的那个三五七的最小公倍数，加十个以后，我们发现刚好在1000到1200之间，等于1102，所以我们这道题答案就是1102了。那么这道题啊，不要小看它，它是非常综合的一道题目，它用到知识点非常多，用到什么呢？是不是用到我们这个框框的内容？什么？哎，转化成什么？哎，加同和呀，足迹满足法呀，鱼的和的和的鱼啊，鱼的差鸡的鸡的鱼，对不对？嗯。用到了非常多的我们数论知识。那么这道题，同学们，你听明白了吗？嗯。那么这道题呢，关键之处啊，还在于我们这个加同和减同差，它有时候啊，或者说很多时候，它都不会直接让你看出来的，它都会经常跟我们躲猫猫，是不是？嗯。就使一个障眼法，让咱看不出来。那么这个时候我们就需要使出我们的火眼金睛 ，OK， 否则啊，你还真做不出来。好，那么这道题讲到这里。